要特别强调一件事情，目前流出来的这个11个录音档不是新北市政府提出的，而是吹哨者提出来的。换句话说，现在这个录音档，因为有录音档当然可以证明它的整个时序是正确的，现在提供这个时序正确的是吹哨者，也就是新北市府从头到尾不愿意提供这个正确的时序给我们，而新北市政府提出的时序给指挥中心的是这样简短5个时序，而且谁通知谁，谁联络谁，谁跟谁，完全没有交代清楚。其中更荒谬的一件事情是只字不提119找不到消失的卫生局。范老师要补充。我想哈，这个问题不在大小，关键在你的态度。不管是恩恩的血氧80，或者说是新北市卫生局的登载出现的问题，都牵涉到刑法213条公务员登载不实罪。公务员如果说明知不实之事物而登载于职务上所属之公文书，足以生损害于公众或他人者，是要处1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哦。你说如果说这个公务员，那个消防员明明在消防车上，在救护车上没有去量恩恩的血氧，然后说血氧是80的话，就是公务员登载不实嘛？你明明知道没有做这件事情，也没有这个血氧，我写了80，或我回报80。那是登载不实。那如果说你说我是因为恩恩的妈妈告诉我血氧80，我才去登录，这叫什么？这叫使公务员登载不实罪，就是你让公务员登载不实，但你要有证据啊。这个的话，如果说因为这样而造成公务员他所登载的职务上所长的公文书造成损害公众或他人的话，是属3年以下有期徒刑，比较轻啊。但是不管是如何，一个是使公务员登载不实，那责任在恩恩的妈妈。如果是公务员登载不实，那是在那个救护员，这很清楚的。但如果说是因为恩恩的妈妈告诉你说我登载错了，那请你找出证据，有没有对话记录嘛？重点是他家从头到尾都他家没有血氧机嘛，对不对？恩恩妈妈是怎么搞的？心里心有灵犀，然后忽然想到了吗？一般人问我说血氧多少，我还真打不出来，我只知道我血压多少了，因为我真的不晓得血氧到底是怎样算合格。血压我知道嘛，但是这个东西就很傻眼。那好，那如果是消防员在车上明明没有去量，那就讲说他血氧80，那这个消防员要负责任。我自己认为，我认为第一线的消防员应该不会做这种，因为这个都有录音呐、啊，他们整个过程都因为为了保护他们自己的这个权益，他们都有录音啊、哦。那在这个甚至有录影哦，搞不好都有监视器，那这个就公布嘛，也不要让那个第一线的消防人员已经够辛苦了，还要去承担这个相关的一个刑事的责任嘛，就是登载不实的责任嘛。那至于说谁去变造，或是谁去修改，或是谁在让那个平板电脑上的数值说是测不到，那这个像这个可以一层一层都可以查得到是谁在主管这个事情嘛。是，我觉得问题真的是啊，这事情并不大，但是问题是你如果是官官相护，或者说是有人在伪造相关的文书，那我这实在是不可取了。或者说因为这个恩恩的事情爆发之后才去改，本来没有改哦，是恩恩的事情爆发之后才去做，那这更是不应该如此嘛。至于说这个楚英所揭发的事实，陈润秋也是一样哦。同样的，你是公务员哦，你是不是也是有可能是自己主动的登载不实而造成这是篡改资料，那是很严重的问题。所以我觉得今天你报给中央的资料跟实际的情况有这么大的落差，那到底是你是为了要掩盖事实，你要让中央知道说哦，恩恩这个事情我们处理得很快很明快，可是实际情况却是大相径庭，那这个当然也是很严重。所以说我真的觉得啦，从上到下，不管是消防局或者是卫生局，如果到目前为止还想掩盖事实，还想要用这个方式来让想用这个方式就可以暗度陈仓，我认为可能会引发更大的风暴跟危机。是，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费老师刚刚提到的，就是我们的立法委员林楚英哦，其实他也在他的脸书上有特别强调一个事情，目前已经知道真相是就是指挥中心跟新北市之间的一个联系状况，现在是完全没有一个公文的。台北区的一个议调跟新北市卫生局也只有电话联系哦。那现在来了，根据他们相关资料，他楚英委员所拿到的一个相关资料比对出来，发现说
陈时中部长其实有被欺骗哦，什么意思呢？就是在六点的时候呢，刚刚有提到哦，他们有接到一个相关的电话，但是就是在这个6:37，原来陈时中在4月16号记者会拿到资料里面显示6:37，恩恩已经在 ICU 病房全力救治，哎，怎么可能？他6:37已经在全力救治，但是事实上在我们已经揭露出来的录音档里面，6:27根本才第一次接通新北市卫生局，6:54才派车。所以换句话说，这中间有人在说谎。但是侯友宜怎么说的？我们现在看一段影片。恩恩案的横向关键音档曝光之后，引发轩然大波。民进党立委林楚英昨天更秀出了他向指挥中心所知取得的资料，里头是写到一开始新北市府是跟指挥中心说，4月14号晚上的6:37，恩恩就已经送到急诊室抢救，但曝光的音档里头却是记录当晚的7:21，恩恩才上了救护车，让林楚英痛批新北市府在说谎。这个时间点呢是错误的。无论是我们提供给指挥中心，或者是指挥中心陈部长在4月16号记者会上公开说明的时序，都没有6:37在 ICU 救治的这个时序。张冠李戴，混淆视听，胡说八道。昨天陈润秋局长报告得非常清楚，所有的内容都是因为不实混淆视听，是一个胡说八道的内容。而面对质疑，侯友宜毫不客气，直接反呛是混淆视听、胡说八道，还说卫生局长陈润秋都已经交代清楚了，林楚英提报的内容都是不实的。是我们刚看到了侯友宜最新的说法。那现在就是到目前为止，总共有三个版本，一个版本就是崔绍哲所流出来的11段。横向录音档完整揭露的一个时序版，因为有录音档佐证，所以这个应该可以被视为是比较接近事实的一个版本。第二个版本就是我们刚刚提到指挥中，就是新北市府给指挥中心只有5个时序的那个版本。第一个三个版本流出来的，其实就是林楚英委员所拿到，他说他所拿到的情况看到的是6:09立案。6:37，新北市府竟然说已经在 ICU 的救治当中，但是比对了录音档的译文，才发现恩恩是到7:21才上救护车的。那怎么可能6:37就在医院救治？新北卫生局为何要通报指挥中心6:37就在 ICU 救治？根本就是刻意掐头去尾，又提供错误的时间点，从一开始就想要造假吃案。那当然针对于这样的指控，卫生局长陈润就说从未提供6:37在 ICU 的这份资料，这个时间序也是错误的，并非正确的。事实上侯友宜从头到尾针对整件事情的说法就只有两个，第一个就是说中央说过没有延误就医，第二个就是说整起事件现在已经进入了司法程序，那将由司法调查来还原真相。但司法调查真的能还原真相吗？而这个所谓的中央说过没有延误就医，现在真的能成为侯友宜的一个挡身牌护身符吗？石琪姐，我觉得这个事情哦，铁汉过去的人设塑造成哇铁汉柔情，可是透过这个事件觉得离谱至极，铁汉的形象整个崩毁，现在是一个大说谎家。因为我们从刚刚讨论到现在，他有多少个环节都在说谎。陈润秋说我们有防疫专线的哦，所以我们是有直接的那个而且有防疫手机哦，而且我们新北市是有防疫派遣中心的哦。结果从录音档里面发现你根本没有防疫专线，你也没有防疫手机，你也没有防疫派遣中心，你通通都在说谎。第二个，血氧80还是血氧无法测量这件事情，第二次说谎。你为什么要胡说八道弄出了一个无法测量跟血氧80呢？然后说是恩恩妈妈自己说的啊，那这个东西就立刻被人家拆穿，这是第二个说谎。第三个，造假资料给中央。因为陈时中在拿到资料之后被记者问到，看了时间序才做出判断，认为按照你们提上来的报告，这样子的流程应该是没有延误。那所以你为了要拖中央来
背书责推中央，所以难道你弄了一个假报告吗？这也可以说明说，为什么新北每一次碰到事情，全部都责推中央，通通都是丢给中央。哦，那所以这已经好几个环节都证实，你不是说谎，就是造假，就是骗人。所以整个新北市政府都是我的大说谎的这个环环相扣，这个有点离谱啦，就是怎么会把一个个案然后演变成一整个市府机器通通都深陷泥淖里面。所以问题就在于你只要诚实就好啦，你只要老实的找出那个问题，然后呢把调查报告说这个调查报告，然后揪出那个问题症结，然后说承认错误，对不起，这个环节我们没有做好，然后我们道歉，保证不会再有下一个恩恩，你就结束了这场火啊。你怎么会因为一个谎，然后你需要用更多的谎来圆？所以火势自然一发不可收拾嘛。说这件事情不是很清楚明了吗？那所以我会认为，就是侯友宜，如果你再不赶快把这把火收拾掉，不再不赶快揪出那个谁造假谁欺骗的那个元凶，你会自己赔下去啊。你唯有断尾求生，你唯有切割才能保全自己啊，就是这个是处理政治危机的 SOP 啊，你怎么会连这个东西都不知道？所以我觉得啦，现在看起来就是说，你给中央你也骗呢，你给恩恩爸爸也骗呢，你给新北市民说我们有这个防疫专线，我们有派遣中心，你也骗呢，你骗的人是400万人呢，就是光新北市民有400万人。天哪，你真的是一个大说谎家。